拖拉机也没有这么大的声音了，开这种宝马谁受得了？自从这种声音出现之后，车主就不敢开了啊，他怕发动机爆炸了。要我跟他彻底检修一下，这个声音也确实太响了，兄弟们听的。我现在用一个方法让这个声音消失，吹牛，拭目以待。这是危险操作啊，不要模仿啊！哎呀，哎，你真没声音来？必须的。这宝马设计有个小通病，我觉得它那个曲轴皮带梁上面设计了个缓冲的，大概在6到7万公里左右就开始损坏了。损坏之后它就有间隙就会敲击声。现在我们直接把那个皮带梁拆了，换一个就 OK 了。顺便跟他把那个皮带检查一下，还有这个皮带那个张紧器也要看一下。你看这，听到声音没有？这个皮带梁脱开了这，你看这个位置，它运转的时候就会有冲击。先取掉皮带。哇，这个才就跑了7万公里。那个曲轴皮带盘移位之后啊，把那个皮带也拉毛了呢，这也更换了。我再看一下有没有别的问题。哇，这水泵还漏水啊！我就知道没这么简单，哪有不漏水的宝马呢？这不就是冷却液留下来的吗？上面全是垢。本来车主只要我跟他修个异响的，这样一搞，这个成本又搞大了。开宝马想说爱你不容易啊！你看这冷却液漏的到处是。强强，拿个盆子过来接水。这是好腰了。哎呀呀，手打了。好了，当你气打手了。其实养车其实成本蛮高的啊，特别是一坏的时候，心里好烦，比养个老婆都要贵钱。你用的时候你就不烦了。用水流一流吧。这宝马怎么喜欢到处漏水啊？这个水管密封圈这里有垢的，这也漏水，腐蚀了。本来我想给它换个密封圈的，结果发现这里面这里有裂纹了。哦，里面这个裂纹。对啊，我想为车主节约，但有时候确实没办法节约。昨天我要的跟别人车主说这个水管可能有问题，有些意外是不可控的，这个东西是吧？不过也是的，因为有些东西是拆开之后才知道这个东西需不需要更换，如果没有拆根本就不知道。哎呀，给眼肉上了。接着奏乐，接着舞。这质量怎么这么差？就用这个缝里漏下去的这，结构了。咋这么多垢啊？时间长了嘛，累积的呀。一句话，品控太差。这就是我们要更换的东西啊，其实都是一个很常规的零件，但我不知道宝马的那个零部件为什么比国产车就贵那么多。没办法，可能别人标值钱嘛。现在开始安装啊。我把这个平面上面气砂的轻微打磨一下，再抹干净，直接安装啊。把这个有安全隐患的还是换掉啊。我们把这个异响的罪魁祸首装上去啊，就这个盘子。其实修真的是很简单，这宝马主要是对车主不友好，就像那个水泵一样的，国产的就是面包车几十块钱，轿车的话可能100多块钱，它这个就翻了10倍都不止。OK， 皮带啊、皮带盘都上好了，放到一架试车。看我们的劳动成果有没有效果？启动。OK 啊，好了。但是我又发现一个问题啊，你看这个机脚是液压的，然后这旁边油都全部漏出来的，漏的到处都是的。这个发动机的震动，这个机脚已经过滤不了了，全部传到车身里面去了。做驾驶那些跟按摩一样的，熄火熄火。听到没？这个是双离合的，飞轮感觉还那么有一丢丢声音。然后这机脚我发现的问题跟那个车主沟通一下，看他更不更换。其实还有很多问题发现了。机油格底座上面也有油剩下来了，根本就不敢修了，知道吧？你只要你一开始检修的时候都是问题，才跑了7万公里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种车的品控怎么样啊？事后维修贵不贵啊？